一念不灭。你个臭娘们，装什么清纯？来人呐，你们这青龙还要不要开了？死女人，滚！我不要！部长记性是不是？这么久了还不死心呢？给我好好伺候着！什么样的好郎君会要我这样的人？且发嘱咐，这花门前举，郎骑竹马来，绕窗弄青梅，同居长干里，两小无嫌猜，星河长相伴，明月上窗台。小巷小小牵牛花，秋千上的蝴蝶呀，我们牵着手看天上云儿走，走过春夏秋冬的童话，走过天地相似的年华。纤纤成结。